一场0-3失利把中国女排推向风口浪尖，有人说中国女排就会打弱队，一打强队就原形毕露，有人说输在教练没有拦网，事实也好像确实如此。这场球充分看出了两队教练的水平差距，而中国女排也暴露了三大问题。对于此前6连胜中国女排来说，0-3被波兰横扫确实有点意外，我们要肯定波兰的进步，但他们实力也并没有强到离谱，其实更多的还是我们的问题，首先就是教练问题。这场比赛能很明显看出双方教练差距，波兰教练真的很厉害，把李盈莹研究透了，把中国女排战术研究透了，而蔡斌完全没有后手，一套阵容打天下，一套战术打到底，永远是模式化二换三，还不愿意用替补，说白了蔡斌就是目前这支中国女排的最大问题。其次是拦网，从开赛至今这是球队最难解决的问题，面对比自己身高矮的、比自己快的球队，通通都拦不住，全是破坏性拦网。然而最难受的是，你根本看不到未来，没有进步的袁心玥永远拦不住对手的副攻，真的还不通过训练提高的话，未来会吃大亏的。最后就是现实，别管几连胜，目前这支中国女排离世界顶尖还有一段差距，没有朱婷的中国女排就是瘸脚走路，真正强攻点只有李盈莹，所以被研究透了就很容易打崩，球员体能精力下降，于是一场0-3也就不意外了。但我们还是那句话，一场失利并不能完全说明什么，更不能全盘否定自己，输球并非坏事，只是留给中国女排时间也不多了，姑娘们继续加油吧。